说越是拥抱。当我在电视上看到奥运比赛，和外贴的话，就是怕你会扯到线线，悲伤时的拥抱等等，都让我非常玻璃里面看到。拥抱代表一种关怀，小小的拥抱是认同意，不要忘记去拥抱，去鼓励你所爱的人。可以取代那个窗帘，贴住窗户，然后窗帘就不用窗帘。他提的，他导电方式，他也是有没有完全，他不是直接通的。它分两线，它总共是有两片，一片贴上面，一片贴下面，然后两条线拉出来，一片贴线。它没有完全看得到。这个跟这个跟这个导